Hello， 今天吃的好丰盛啊！这个是西芝面哦，还有一份面筋山肉，这个是茄子夹肉，然后还有一些颜值很高的甜品，一个榴莲卷，还有一个榴莲雪媚娘。这个酱汁我也不知道调的怎么样啊。这好香啊！这个酱汁超级下饭哎！
面筋太大个了。草莓蛋糕卷，这个蛋糕卷真的太好吃了。我今天吃的都好满足啊。那我今天吃完了。